3个小时的车程，之后还要步行才能到达慈济关怀户佐利斯家。住在沙巴哥打马鲁偏乡的佐利斯，双脚肌肉萎缩，母亲往生后一个人住，行动不便的他无力打扫。搬进来这屋子2年多了，从来就没有打扫过，真的是太肮脏了。我们觉得应该是上来帮他做清理，也是帮他有个健康的居家。灶炉那边的油，因为每天煮饭嘛，油挤得很厚，变成黑黑。厨房的油渍，地上的沙土，五位职工经过3个小时整理后，焕然一新。Suci sudah buat kasih bersih, dan ada lagi diorang pasang-pasang semua diorang kasih kemas, itulah ada perbedaan sedikit lah berbanding yang sebelumnya。佐利斯的皮肤干燥，职工不忘叮咛他要记得涂药。他每天一定要涂2次。因为 他皮肤不干的话，他不痒他不抓呢，就不会有伤口。2016年，慈济人走入佐利斯家，志工不时关怀，陪伴佐利斯不孤单。带新闻真善美志工谢念祥，马来西亚报道。